好，现在测试一套120标准版，然后改造了一个水冷风扇的，这个是冷头，吹冷风出来。然后我们现在讲解一下哈，加水它还是跟我们标准版一样的，从这个地方加水，加完以后把它淋好。那这个线我已经给你接好了，然后呢，电源有一个调节开关，然后这里这个开关。这开关我是因为它线比较粗啊，这里只有一个档有用，2档是没用的，0档是关，1档是开。但是给谁呢？是这个风扇的单独开关，这个半导体风扇单独开关。我们开整台机是这样测试哈，就先把总电源打开，就你要先确保这个水冷运作，因为这个水冷是给半导体的热面降温的，如果它不正常降温的话，你可能就把这个芯片烧掉了，所以这里我加了个开关。只有水冷正常的情况之下，就是现在这样子看到它是正常运作的，然后我们再开这个1档就可以了。来这边风扇就在转了，马上就开始制冷。所以这个半导体是这样用的。然后现在我再测试一下，全部都打到最大就行。拿个温器过来。我现在放了温度计啊，室温的话是27度，大概是27度，我看一下啊。现在室温是27度左右的，然后现在开了应该也就几十秒啊。我们随便放进一个风口这里测试，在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得到这个温度，测试一下，24度，不止，它应该是好像在20度左右吧，这个温度，几分钟就马上就出来了。然后现在这里吹出来的风这是冷风，专门冷风啊。像这个呢，可以做一个桌面的小空调啊，都可以。夏天的时候，这个水这边不热的，这边是做降温，然后这边对着人吹啊，对着自己吹都可以。动物啊啥这些，20度的冷风，稳定的应该就是20度左右。那这个效果还是可以的。就跟我们车里面开着空调是一样的，可能还要凉一点单独。电源是12伏5安的，这个半导体大概是60瓦左右。这边已经很凉快了。这个水的话，它一天都不会热，也就这个温度，就一点点温。好，今天测试到这里。20度。